他其实几乎他整个人就是整天都在思考着台湾的问题，然后这七年来每一天都在思考着台中的未来，这就是林佳龙。以关心社会，而且伊伫伊成长的过程内底，积极参与伫台湾规个民主化的过程。台湾接下来上主要就是国会改革，对，啊，国会改革一定是爱少年专业的人去。我认识林佳龙20多年。那知道他持续关心社会的一些进步议题，那这次佳龙参选台中市立委，那他清楚地表达对多元家庭权益的关切，那我想这在政治人物中相当的难得。我所认识的佳龙是一个很坚持的林佳龙，他如果愿意生根台中，他就是绝对不会放弃。那我觉得这对台中而言，长期发展而言是一个福气。台中并不缺政治人物，可是缺有眼光的政治人才。1月14号，请支持林佳龙。1月14号，请支持林佳龙。10月14日，请支持专业青年的林佳龙。我相信是台中最好的选择。